世界上10大最危险的武器之沙皇炸弹。冷战时期，苏联受美国一系列核武器试验的刺激，前苏联领导人赫鲁晓夫指示苏联科学家要制造一颗世界上威力最大的核弹。根据苏联高层的指示，1961年夏天，一颗1亿吨当量的超级氢弹沙皇炸弹在苏联绝密实验室被制造出来了。这颗炸弹是到目前为止人类史上威力最大的核弹，但如何进行试爆却成了一个棘手问题，因为要进行如此大当量的核试验，很难找到合适的试验场。过去苏联的核武器主要是在新地岛试验场进行试验，但是 8.26 万平方公里的试验场却远不能满足这颗氢弹的试验要求。从理论上估算，这颗超级氢弹在新地岛爆炸后，杀伤半径约为1000公里，眼前没有一个地方能进行试爆。后来经过反复论证，才决定采取折中的办法，装药量减为一半，原1亿吨当量的一半，5000万吨。1961年10月30日，苏联在新地岛进行了史上最大规模的一次氢弹试验。当天清晨，苏联专门空投原子弹的巴格罗夫克斯基大队飞行员利亚斯尼科夫从摩尔曼斯克附近的奥利尼亚海军机场起飞，他的战略轰炸机就挂着这颗直径为 2.5 米、长约12米的威力最大的核弹。为确保轰炸机在 1.5 万米高空投弹后能费力爆炸现场，苏联专家还特意为沙皇炸弹设计了一个超大型降落伞。沙皇炸弹爆炸后，4000公里内的飞机、导弹、雷达、通讯等设备全部受到不同程度的影响。据称，这枚氢弹空爆后，苏军整个通讯失去联系的时间长达1个多小时，成为失火殃及池鱼。这次空爆，美军也莫名其妙的遭了殃。美军驻阿拉斯加和格陵兰岛的北美防空司令部电子系统大都受损，雷达无法操作，通讯中断。全世界都知道了新地岛发生超级氢弹的爆炸，所有的地震站都有记录。赫鲁晓夫对爆炸结果感到满意，他在一次讲话中说，我们还有当量更大的氢弹，不过我们不想进行试验，因为我们担心自家的窗户会被震飞。当时苏联军事专家经过理论计算沙皇炸弹的威力后，得出了这些结论。如果这颗核弹投放在莫斯科上空，会造成以莫斯科为中心半径500公里内的所有城市毁灭。如果投放在纽约，从纽约到费城相距700公里半径内所有城市都将不复存在。如果投放在美国东海岸，则会造成高达100米的超级海啸。好了，相关的知识我们就先了解到这里。想要了解更多新奇知识，请点击关注，我们下期见。